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月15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追击，我是 Jennifer。华尔街最新报道，美国众议院完成投票，以228对193的结果，决定将对总统川普的正式弹劾指控提交参议院。预计参议院将于本月21日开始对本案进行审理，可能持续至下月初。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宣布，参议院审理总统川普弹劾案时，众议院情报委员会主席谢安达将领导另外6位众议员执行检察官角色。2019年12月18日，众议院批准指控川普滥用职权，施压乌克兰调查民主党前副总统拜登，并阻挠国会调查其行为，使之成为历史上第3位受到弹劾的美国总统。在投票是否将弹劾指控递交参议院之前，民主党还提供了新的证据。这些证据是从乌克兰裔美国商人列夫·帕纳斯处获得的，其中包括通话记录及文档等。文件显示，这位乌克兰裔美国商人帕纳斯与川普总统的私人律师朱利安尼以及乌克兰官员保持着亲密的接触，并暗示帕纳斯直接参与了试图让乌克兰总统调查拜登先生的活动。新证据中还包括有一张屏幕快照，是朱利安尼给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的一封早前未公开信，他在信中要求安排一次两人会面。在这封信中，朱利安尼称自己是川普总统的私人律师，并指出川普总统对他的行为了解并同意。不过，由于朱利安尼最终取消了5月的乌克兰之行，这次会面并未发生。还有证据显示，帕纳斯和朱利安尼曾经讨论过如何除掉当时美国驻乌克兰大使约瓦诺维奇女士。有几则短信暗示这名美国前驻乌克兰大使当时受到监视。一条消息中写道，他已经与3个人进行了交谈，他的电话关闭了，计算机关闭了。还有消息说，他们会在他行动时通知我。这些有关大使的手机使用及位置信息是一名叫罗伯特·海兰的男子提供给帕纳斯的。海德先生是康涅狄格州的共和党国会候选人，也是川普竞选活动的捐助者。海德给帕纳斯的另一封信说，如果我们或者你给出价格的话，他们愿意提供帮助。有人告诉我，在乌克兰用钱可以做任何事情。这位前大使约瓦诺维奇女士强烈呼吁对此消息进行调查。她的律师说，有关美国公民及其他人正在监视她的行动，这种说法实在令人不安。约瓦诺维奇女士2019年5月从乌克兰被召回。2019年10月，他在美国众议院有关川普总统的弹劾调查听证会作证时表示，联邦政府将一位大使撤职的原因是一些有明显可疑动机的人提出没有根据和虚假的指证。他还说，美国国务院官员告诉他，出于对他安全的担心，他需要立即离开乌克兰。以上就是本期万维追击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是 Jennifer， 我们下期再见。